Tender Shulcher Tunga and Jictina na Dirsil Homer Jerba Concerto Tender Tonbi Chuji Charmbi Sambrando Batam Chidandra Silky Walden Zavi Lamaran Bochi Dr. Shore Pamir Danjuni Quatin Chimburguni Gibzonti Scorson to dear Nudiversal de Solo Conumson Dorsim Garavaker Pamakara Jimban Yakerna Sozerna Tirtona Japsa so Quarter Lama Namla Solovan Zaunan Zibi Jantun Chorni Tan Tugilon Tonyam Bim Tangava Notre de Tambara Repeater Juchan Kundi Chukar Tobil Honchinepa Trimmy the good Zere Javla Solovan Keep Shakamkin Drola Gypsy Tire Trimmy the good Zerayon till Tirim Soda What of Saran Honchin and Namki Nam Juraba Jimmy Bi Javla Solovan Haban Jitina one sugar to Jim Trill Joa Tarala to the beat the Honancho Dritz the Tonda Honchin and Juraba Jimmy the Jalvi Nuker Sorvan Sherter Jalvi Tribo Javala and after tribute one sugar Kawar Someone punched a dingle around to learn. Jimmy the Chuja one borrow Sorvan Tomavaji Dixania Boton Montrealman Rungun Samandom Zedepa Lama Dix Chuji Stambi Nimi Javla Sorvan Sam Chokochalankur Mungerem Bamala Iconozan Chirkirton Bal Honchinepa Nardanon should the Zobali and Diletel. We're meeting a one borough Sorvan Tonjider Gombi Shenleva Simlapo Simiriton Jinbi Rangelaston Ran Gombi Totsader Nipatan Hartulatinum should the Bavoyon Echo Domilzalang one Bereshan Chivicha Quetambi Jalmson Salams at the Par Lami Javla Sorva and the Coson to give Shenji love the soul. Tomjider Gombar Tobarev Shenjilo Rixel Norki Jankama Salapi Chuzo Domitum Tanyo Bata Kanza Chirki Moro Sige Stim Chotan Barngai Gibson Jean Ditan du Jalsa Quarta Dani Choman Sosoron Kalachurtanapa Tartu Dorjin Chansaran Gonzatan Woman Chujim Yaji Potana Tisum Sergi Kanjing Onyede Ransom Chirke Monsum Tom Zadeba Lama Namla Solvan Shertarazon Yelna Tabata Northern Zimbi Simni the Tolvatan Varto Wodosalarmo Hibar Tirsum of Dirksagan Namji Tuji Chindiran Jita Tolvara Shenji Lo Namkatom Nyambi Simpson Tamchi Tonda Yonto Brazobi Sanji Skevji Hirngata Damba Chapter Dorjin Chanchimbo Compon Katsin Daniela Toprepsha The Toprepsha which it Zobachimbo Honchiantic Mundu Comzon Lami Jalantan Zimjin Derni Temjini
chabar shibala thumar latun wartaq jondon tamran jugdon tonsum yo bale ti tombo latun to sonni ani ba jondon sheba ke kamien ani ba jondon shebala tmoshi ngondo tamanangar ngondo nyamlan ngurji chalg nilam poi tonsum yo bale ti tombo sonni ani ba tamanangar ngondo sheba ke kamien niba tamanangar ngondo la lam tamchi jermer do jabsan rowa tagba chimbu shanchim chugda sem kilpa ngartin erdugdub joma dorji senkui gomdi tankin tsopsak ba mandir dubje chikchar tokcho ba kasili tsopsak shtobi hirangil labshawi tabjin tabshin bablamin namjir tong tugo pali tombo ngata kond sonin ta terang kapsna tugba shtobi hirangil labshawi tabjin tabshin bablamin namjir chid shaba kam yens 顶礼但根本上师，祈祷但根本上师，赐予以心相融之加持。愿尽虚空之际，一切有情即生皆能获得十生无知之金刚智的果位。为此，大圆满龙清心地潜心引导文，普现上师言教与潜心备忘录相结合而作宣讲。此又分为除首义、中论义、后记义分三。首义宣讲完毕，今天所宣的是论义。论义又分为共同外前行、不共内前行、修持正行之支分接近往生法分三。而第一宣讲完毕，今天所宣的是第二，不共内前行。不共内前行又分为诸圣道之即时皈依、屈入大乘、发殊胜菩提心、清净委员罪障、年修金刚萨埵、积累损缘自量之共曼斋乐、顿然断除思末之故沙利积累自量。自相续圣起正无智慧之究竟方便上师瑜伽分6个科判，而前5个科判已宣讲完毕。今天所宣的是第6，自相续圣起正无智慧之究竟方便上师瑜伽引导。哦呀，他的terang kapsa tugba lamin namjir chambo ter这个来民南州的拉东部lama taglan chigo warte lama tenlan kingo tamar gonsul hablan kigo son kidi hinin tambak kapsutun son tendi tandi lama sanita dambaz yinda manta lama la tagdita taga lama sanita dambak lama chimzin lama sanita mardambak lama chimzin ta jiberta kartsa kidi hinin dambak kapsa sonyon ris 今天所宣的是第6个科判上师瑜伽。那么这个上师瑜伽呢，首先要善于医治上师，首先要善于观察上师，中间要善于医治上师，那么最后呢要善于修学上师之一心的，在医治上师之时、善知识之时已经宣讲过。那么就是说，这个善知识居不居住法相，什么称之为居住的法相的善知识，什么称之为不居住法相的善知识，我们在讲解医治善知识时已经详细讲解过了。我也得。这个大东部拉玛德兰基，瓦德拉玛丁兰基，他们公司还兰基过上去的。这个拉玛德兰基这个给的工作写出来的，拉玛丁比卡是拉玛的走路走当的，他做的拉玛的走过，就拉玛南就的，现在他们自己啥吧？tobi hirang jilla chi gotni zonte chi tamchin nang go na ta thar thupa ta te lamin nam je ke chet de indi tan ji terang ka sam lama ta gum lama ta jub shilu ta shaba kapsris 首先就要善于观察上师，中间就要善于医治上师，那么最后就要善于修学上师的一心。那么首先善于观察上师，我们已经详细讲解过了。中间的善于医治上师，医治上师知识，观上师、修上师的方式。那么一切加持的根本就是上师。那么自相需要升起正悟智慧，也是上师。上师瑜伽，那么上师瑜伽如何去观，如何去修持的方式，我们继续做讲解。
哦呀，对。他考证工的东单班呢，大把个多不是话也能送，对，他是拉曼的的样容个玩的顶巴的，adam的样容个玩的年过吃的。这个拉玛拉真脑足以切的啦，拉米个就算个挂着的，果什么的下瓦，拉玛拉也是着急，他都考试工的选的是。昨天就讲解到，生育地依靠信心而证悟的。要长期依止上师的方式，那么要长期听闻上师所受的教授的方式，那么要为上师报答上师的恩的三门称是上师的方式，昨天做了详细的讲解。哦，对，这个大多人个讲是那give西卡尔刚中个讲呢，拉曼吉登的别我就他们自己是把不。我是古时的，对那都什么时间，那么啦，目前面呢，判断没得是送有的意思。卡罗公琼给西也说，必须要认识到上师是时间、除时间一切成就的作者，即使精通三藏，如果不恭敬上师，对上师没有诚心及感恩戴德之心，就不会有所受益。哦呀，对。对，但那么的呢，极定连地比，我这他们去掉呢的18步，我这他们去掉呢的中呢，我这他们去的做那的那么一边的我去过上的上。那么，首先必须要认识上师是时间、除时间一切成就的作者，一切成就的源泉，一切成就的赐予者，这一点大众要认识的。哦对，这个电脑都什么时间，那么来目前面呢，判把要那马里松。其实精通三藏，如果不恭敬上师的话，那么就是不会有任何受益的。哦对。Chapter song durji thakbi lam thamchin lama khuna kalchiwa yimbi lami nalmjur gumbayon jiddi thamchin ni song yon ris。尤其是密众金刚乘的一切道法中，唯独上师占有居住群众的位置，因而所有虚部中所讲述了上师瑜伽的修法。哦，对，你的。这种公巴他们去丽江那边的那的那么我们的送的意思，并且指出一切修法比上师修法比一切观修升起之地更为殊胜的。我的，这里根据观巴西瓦的那根本出公巴里那么各级单班出送的意思，但是如须部众云：何人居之际修10万本尊，不如一刹那一念上师圣。哦呀，对，他那个本质是公巴里，那么各级单班等出人送去的，他一个人呢，他就送的意思。修10万本尊，不如一刹那一念上师圣，在虚中如是所需，虚部中如是所宣的。哦呀，对，其实吧是，杨基让人做把进步，你这个多几年不特办的嘞呢？特办我们都是但是拉苏别个呢，咱们都能当然别把用马上是当地杨基切不讲呢，但是那个呢，当上个多几特别冷。他们这个呢的呢，这个用给切不着呢，的让人做把进步，让人做把进步个呢，但你这个多几年不特办的嘞呢，的
taba woma start toxu to tansi la so be gone zamu ko tono tan lam be pa son yo na maris 此灵体金刚乘自行大圆满的观点，既不像下乘那样凭借时差推理的方式来觉得甚深的意义的。那么，弥州金刚乘当中的尤其自信大圆满，自信大圆满当中尤其是灵体的金刚乘，那么他的观点不像下乘派那样凭借时差和推理的方式来觉得甚深意义的。哦呀，马son的这种，jiddi woma tar tmung ko ngujub la tinen tar tu chugla jorwa yo ma son的这些。有不像下虚部那样依靠共同息地而获得究竟殊胜息地的。哦这，jiddi koma zantar wan sambi ihi la tinen tonji ihi ngujub pa yo salt tonne ma son的这些。也不像其他上虚部通过第三灌顶的语智慧来支持意智慧的。哦呀，对，他di baksir je nyaktala tamsir je gaya magupi toban chokdan je lama kona la serji rungu je ndihi jet yede chehi je muki tagbo solwan de pala tenne tu wirmiten jiti shenlam powi stop je tokba jilla chever jiba yin te ngar tawatar tontam langsi tibi yihina sosak driba takbi lagji tang stokdan lami shenlam konale tabak zen timba mowar hibrasha shi somba tawaris 二色唯一只意味传承如纯净实现没有沾染破试验的秀一般具有殊胜正悟的上师，将这位上僧看成真佛，以坚定不移的虔诚信心和恭敬心猛烈祈祷，使自己凡夫的心和上师的智慧成为无二无别。也就是说，依靠上师的加持力，使之相续终升起正悟。就像前所应用的当知生意。局生智唯一机子进账力，局真上师加成力，依之他法成于此，如是所宣般。哦呀，对，但的他们讲的是把他的让人做把进步，你这个多少年不特别的这个特别我们他的年头的。다 디特别我们 ranjil 这个相亲生活带的都是的单词拉说不过呢咱们个东当然会摆得到的呢的你从哪里多几年不你呢的呢的就把事情呀得了当时就要嘛个吧都办出的就那么可能啦现在人人的许多上呢一起去mukir doa tabo sorwa ndi palatini tu yirmeten di shenlam po yu tobje toba jilla chewa jiba tertawri risiko 那么，诚如刚才所宣班的自信大圆满灵体金刚乘，那么根本就不像下乘的，下乘就是声闻缘觉或菩萨那样凭借时差和推理的方式来抉择生死意义的，不是这样的，而是唯一一指就是一位传承如纯净事先没有沾染破试验秀的一样的居住殊胜正悟的上师，将这位上师看成是真佛，以坚定不移虔诚的信心而猛烈祈祷以后，自熏习上师的智慧，相融而无二无别，也就是依靠上师的加持力，在自相续中升起正悟智慧的。哦，这得到样让人做把进步，但你这个多少年不个特办的，样这个基地我们打的但他们个木质，但这个基地我们的下基的小基，但这个南直基的话是古努里的基地我们打生的基地乌里，他们个得到很多呢。다 지금 문시제 왕주고 단디
rig sim rig nga kong ko na wan de tomni tam de ton de tagati chiram ta zorum la tinni taga tamung ko ngujub se gunri sem de la ni cha tim da tonjin de ta yonri ni taga tamung ko ngujub la tinni tartik chogla jorwa tarta jidde omana sonri tan de zobachimbo nietik dorjinya bogtak bandana tertawa yonate son yonerizina yoneritana so tetawa son yonmar so chi son rizina ndana wona son je jibakse jinyaktarla tams jaya imakiba laman chogdan toban chogdan konala sarje ngijin de hidujane yichehi ke mukita bosorwande palaten tu yirmetin dide lam shenlam poyur to jitoba jella chiba tertam durna yenriyese 那么，同样的，执行大圆满临替金刚乘也不像下虚部那样，下虚部就是实虚、行虚和瑜伽虚。那么他们是依靠这个入门的这个成熟灌顶3步或者10步的。那么灌顶以后就是受持试验，受持试验去修持真气次第和圆满次第以后，相续升起一种机制。那么这个就称之为共同悉地而获得究竟的殊胜悉地。那么在金刚乘有没有讲解？但是主要不是这样的，仍然是一直以为就是说传承。 如这个纯金色没有被这个破实验的锈所染污的居住殊胜上师，那么这上师就成为征服以坚定不移的信心，而是猛烈的祈祷以后，使上师的这个智慧和自信相融，依靠上师的加持，你再相续升起正悟的意是这样的。哦呀，对是，这个就让做把全部，你就多就特办的样的，就的公嘛。 que zentara sonta ndi maha ndirgo ndi tasan que mahata antan terta como zentarta na vamos então são então hirwan que vão sempre ikilatine tonjungo basar de tonne terta son mari Tanda kerezina jibak sirti nyatla yo tamsir jaya mag laman chogdan la sanjir ngugun dikhi tagbodo jagda do sorwa tan tagati sorwa tabi shenlam poyur tobji te jillar tobachin ke tatimiz kana te lam yin resi 同样的，自信大圆满临敌金刚乘也不像上虚部，上虚部就是玛哈和安乐。那么通过这个智慧秘密和这个智慧灌顶，那么以欲智慧来直指以智慧，并非是这样，而是仍然是以传承如纯金本，没有被这个实验的修所染污的居住殊胜正悟的上师，将此上师视为征服，以坚定不移的信心而猛烈祈祷以后，自己的心与上师的智慧相融成无别，依靠上师的加持，你在这相续升起正悟的。哦呀，对，他得到所有人说，那了，东东两几笔新的，说这把特别了解的，东东那米线了可能嘞，他不是那把毛去不是说，他整个三家年路去节约东东那把两几笔新的呢，的说这把特那个了解的呢，东东那米线了可能嘞。 de yihinde jilla chejis se gunner togjiyen rena martogna taba zen tachi tobat tokshuk tansik tan la pab jitan otim chulon na te kiram ta zogrum terta tan tagachi timanda zon gom chino de togjite 因此呢，生意居生智依靠机智精张力和居正上师加持力，那么才能证悟的，一直他法成于智，如书所宣般的。那么就是自心的实相法界，或者是生意居生智呢，唯一一直机智精张力和居正上师的加持力才能证悟的，而其他的凭借实察和推理的方式来抉择生意，或者是以这个生起次第和圆满次第的关系，那么以此方式是很难证悟的。 哦，对，萨嘿讲，拉米巴更个年纪吧，那边头那个那边别人同的西松吧，当
대입신 때 금친 취지 jarbo jimang absoli jang chiram ta zorum gomba la so bar namna rang ke lam chi ngo ti maturte teon shopa ta wondon so la timba yin lami namjurna rang ke lam chi ngo und khoni agnilik che tokba jilla chi te turba yin be na lam tamchili lami namjur zaba yin shikson res 萨拉哈尊者也说：“实验如玉和人心，犹如现见手中宝。”此外，全知法王无辜光尊者也在虚幻修行中说：“依靠观修深远次第等各道本体是不能解脱的，因为他还需要依靠行为和祝愿等。唯一此上师瑜伽自道本体，才能使之相续生起实相的证悟而得解脱的。所以一切圣道中，上师瑜伽最为神圣的，如是所宣。” Oh ya, ter, si son bat, teket tamsi kopi ke jilli jang, santang, huifshit dambi la, kalpan bamd gumbabi, lama kachik jambin chok, nyin dib diba saya vi, lami sun dib langsing chok, jiba tang, ad kupali, trinta dambi lamati, shu sukama nyan kachil. Yan lam talta kan gumba serjis tonga ngutup jang gangzak tiyin zambaranjir shison ris 十言庄念虚中云云，10万皆众请观修，具相随好之本尊，不如刹那念四圣，念诸修法千万遍，不如祈祷起死一遍圣。阿德庄念虚中也说，冠举恩上师与头顶心间，或与手掌中。前夫的成就，必人亦可得，如是所宣的。哦，也对，西当，即国产比赛呢，拉面南就是公巴那，就是的原本做不人家西当，既然公巴没那个叫，拉嘛公比可难灭，做人公巴没那个叫，罗克兰就是可难灭，日上有那意思。自称国昌巴也亲口说过。若修上师瑜伽法，尽出果患得圆满。又说，虽多修此生此地，然修上师为无上；虽多修此缘次第，然成依死为无上。如是所宣。哦呀，对，他就是等这个就把人不起讲。Lama kevsi kanrela muki tinyama maherna shinlep chejin mambepe sim mukin dela nandan zodu chikson risen 另外，职工中巴仁波切也曾说：“上师十生雪山上，尽心之事若为生，不将家子之水牛，故当勤修尽心心。”哦呀，对，吉森让日比下那讲。Jela surba mendipi mertoi hindo pati sheften puper nirgunda nasim diti tela mede chison res 至尊让日日巴也说：“若不祈祷上师尊，求无分别之智慧，如操北东中待日，比吾尽心荣获时，如是所宣。” Oh ya, tata tamchit lama tin gotsir, lama la drib gotsir, lama dribat shejiton nate, kirim gumbata mandatsir, lama gumbanda, zorum gumbata mandatsir. Taga lama te magum na ring jilla shinlip mujigitsir. Taga Lama magum na rang sim jagnil down te October manjiri sir tata tamchita tam kont shaba start racing 那么依止上师的方式，修持上师的方式，修持上师与这个神奇之地观想不一样的方式。那么修持上师与这个圆满之地修持不一样的方式。那么为修持上师他无法相续得到加持的方式。那么为修持上师的话，只相续的正悟也无法升起的方式。那么之前所宣的是此。Oh, Tina Nil Mapchi Bir Toba Jilla Stipana
muki laminan jur kuna la tini jilla jiwa martok tabak zin kingi jana tok mani pe na ji naro bayang tabak samlam ki bi banditar jir mustaq ji gurwa tamchi tsar jati bu tamala khiliya shergo chongwe banditam zab tisayong 이히 좀 관로미 저도 지금 기바 연지 돈람 기바 마임비나 다도요 라마 스테너 구소시 롱탐바타데 인레스 因此，无为实相的证悟，唯有依靠以恭敬诚信的心来修上师瑜伽，才可以在自相续中升起的。除此之外，依靠其他的任何方法都无法证悟的。那罗巴尊者尽管是精通三藏的班智达，能折服一切外道，但在布扎马希拉寺担任守护百门的班智达时，智慧空须母告诉他：“你只是精通词句，而没有通达意义，所以。”仍然需要依止上师，于是尊者便遵照空须母的授记，已经尽心万苦依止德罗巴尊者。有也得，嘎瓦德米哥尼说呢，当地那罗巴，嘎瓦当时个大就这个班子当起吧，全部个班子打及那罗巴等住的。मस्तक गोरवा थमचे सरचत तगमाचन जगन ते जाकर के बटामा खिली सुलख खंग शेर गोष्टों बांधता त गेंजी तताम जपितिया तग इखि जे खांड्रो माग लों तंद छो सिलाम खिब खिबा यंजे मारतो तोनलाम खिबा माइन रेनी तातो拉玛来定古神的龙丹的日子。虽然那罗巴尊者是在印度是大班智达，能折服一切外道，不光能折服一切外道，在这个布扎马拉寺就能担任白门的这个班智达。虽然是这样，但是说智慧空须母对他授记，你虽然精通词句，但是没有通达意义，所以仍然需要依止上师，如是做了授记。我的对，第二道。long tamba tarte narobaya skava timir goni telo pala ten telo baga janni ndazum tayo mokova si sonte chilam ji telwa nambi agnilik ji toba chite lama ta gomba nyamberte jerwa ta那么那罗巴尊者呢，就是遵照空须母的授记，逆境谦行的而去依止这龙巴尊者。到了一定的时候，上师对他说：“这般宣讲开始还不了达，说罢便用这个鞋底猛击他的额头，结果那罗巴尊者的相续顿然升起了实相的证悟的。哦，也对。是我们那罗巴呢，起码全部这个班子的人，我们都是过来他们去参加呢，不，他们后来生活中个班子的全部都是人他呢，的看着个龙，但是就自然可能呢，马上都能起吧们，当然拉马了听过说的个呢，的龙但呢，大的都。Skawa tumi jatrak gonin na te telopa jagar ke tripsin telopa la tembitse telopi ke te ta ninsik da na te kung chola ndatsamze chuzu tanna na taron chu mogogni son da ta ndaga tu chin da ga namba ga tsar da tan da ta ga kong ke javlim te tana yon te te tasin ke naropa ko gola sik jaftanze te gola jamma thakta na te telopa yar sayon tana gnili chi tokba jilla chi de lama tasin ke telowa ta te lhomma naropa ni ga ton or gompa
nyam da da gomba virmik de ingerson res 总之，那罗巴尊者在印度是大班之大，能折服一切外道。不光是这样，而且就是说，在布扎马拉希拉寺，就是说担任收复百门的这个班智达。那么此时是空虚母，就是说对他做了授记，你只是精通诗句而没有通达意义，仍然愚之上司。因此呢，就是按照空虚母的授记班，就是历经千辛万苦医治了这个德罗巴的。那么有一天，就是德罗巴就生气的自恃，生气之相，就对他说，宣讲了。就是这版宣讲开始还不潦倒，因此就是以生气的相，就是用他的鞋底蒙击那罗巴的头，蒙击的当下就昏厥。当苏信指使他的相续，就升起了这个实相的证悟，与上师的米意平等一位，达到平等一位的境界。哦也对，这当然呢，这个老混老直，怕把老直接，那这个多余，非常直接，真基本上老学别，出个人就不脱把，害怕，有那热心。此外，阿舍里圣者龙树丢了一把鼻涕，他的弟子龙菩提全部拾起来吃了，以此而获得了殊胜的成就的。哦也对，对人的认真精明两把个人那种，口讲假如你把个送入土里上，假如你把但是根本弄起来不中的，送入的土里，上日人间的些，居嘛买把进来接的，不只是说了特别一些节给技术上的，让生个多把的进来，今年能送认真精明两把个能送的热心。此外，慈明无畏卓也曾经亲口讲述到。我也是因为拜读了第二佛的这个能著第二佛就是说是无国光尊者的能著。那么从此以后，相续中就认为他老人家就是真佛的想法油然而生，一心一意的虔诚祈祷，承蒙尊者的智慧生色素，从而在相续中生起了自然本质的。那智悲光尊者如是所宣的。哦也对，他的拉苏班多呢，但也在那送要把他的那么忙是搞呢，就是他所有的那么的主办的所起来，就是都比起进来，就是把的这个那么困难主办的码头，他们人接把当，这个人这个接任当，那做任当，这个人。更讲呢，这多不得门前的人，那么困难的做的呢，这孙子母个困难些把个多次的公个，那么忙这个都就送把带的这些。此等，那么就是之前所宣的，那么此等上师所宣的，唯有上师的加持力，那么如般才能证悟的。除此之外的，以时差回的推力、生起之地和圆满之地是无法证悟的。那么此等完全是弟子就是虔诚的恭敬心和信心而做祈祷，让上师的加持力才能证悟的。证悟的方式做了讲解。哦呀，他第年呢，他我这个给难呢，他都比一些是这个三个年龄是个人，东东两次比一些是进来这个3个月呢的，这个呢，他我这个给呢，做的那么的可能直接的，他搞钱的人。如此般的无灯，也是说正悟实相，或者说这个正悟实相或正悟生一地，我们都想正悟的。那么想正悟的好，唯一修持上师才能正悟的。哦也对，第一呢，做的热不热这台湾了吃的把台湾了吃的把人的，尊重真一定比上等的。那么，现在真的是都是技术是高，东东比都是木器制造来的吧，很多东西我说。从此以后，我才开始引导数百位的求法者，其中具精进者就是获得了除世间的禅定，有智慧者不如分别斯塔的七度，他们都
真正的意识到生一地的证悟完全是依靠对上师完分的恭敬和坚定的诚心这条途径。也这把它跟亲这么弄把个送把打的打上空个加瓦尼把红亲ramjim ji sorabdan thomala tini sarji ngujin dihi juma main ba arjilla chita daga sorba persuksa dabe yihi jirki ji son zonte argenzan jigman la ba kon ramshung gur toban de jilla jini yinson 诚如执悲光尊者所宣般的，那么执悲光尊者拜读了第二幅，就是无国光尊者的人珠以后，相续中就是油然而生起无改造的正负知行生起以后，一心一意虔诚祈祷，蒙受无国光尊者的智慧身摄受以后，在他的相续升起了自然智慧。也对，第跟前这么来把个进啦。ramshungur toba jilla chide de tini zonte jawapo japchla kungu tritta bayan taga zunri chen tamchen samtan le na mampar herb chen toxsu jushokse kol tarta tondom be toxsel mugi je tana tiba kwa khartak tatru shon ason resin 智悲光尊者的相续升起了自然智慧以后，智悲光尊者就开始引导数百位的求法者，其中去精进者获得的只是所出世间的禅定，有智慧者就是如分别识察的七度，他们都真正的意识到生一地的真悟完全靠上师的。也对，这这个的其实有呢，尊弟真他们真正的比上当了那嘛，把，here真他们其实都是就是过，这。Tistion the yonerin, a tistion the yonerin, Tistiona ganita sar siltavion, sartavion, Tistiona ganita, Trali yon, the carezin anate, Lama muki, Tana, Tiba, Hartak, te, Tondom berto, Tondom ihit on anate, Toba, Hartak on, Sean reason. 修道当中有此两种过患的，一就是居精进者只能无法超越除世间的禅定的，而有智慧者呢，就是如分别识察的七度的。这两个果患要超越的话，必须唯一依赖于对上师完分的恭敬和这个坚定的这个诚心，才能超越的。也对，但是现在把个做把进步个群的娘是林比高是。Lamala sundipta mugi khona shidadate zuba chimbukonate tundam bistavase gunre and nilikta stock gunre namasto the lamala sundip mugi khona chane tibachiga mashin na tanderta sundri chen tamchitan samtan jiktim bi samtan nam mamparne stun herb chen tamchitan stoksuk shoks Gordon, Timdas, Junt, Tarta Yonerini, Tichon Sari Chet la Secondary and Lamala Sundi Mukishit, they are not Karcheva racing. 现今的如等在实修大圆满法，那么大圆满法之首，唯有对上师居住尽心而做祈祷，才能证悟是生一地，会生一见解，会生一实相的。如果对上师不居住恭敬和祈祷的话，你很容易就是步入两个过患。居精进者无法超越出世间的禅定，有智慧者就是如分别的识他的七度。要超越此两个过患的话，必须要对唯一依止上师而对上师居住尽心而做祈祷，才能超越此两个过患的。也对，他生活这个呢，要看这个做把进步个群的啦，这个呢，当多那当比去的吧啦，尊之真定着呢的要，尊之全部要。尊之全部真定着要的呢，这定比samtan samzle呢，们per sem的这样没什么。Jam Muslim of that decon, Tatago Lonry, said the same Jam Muslim Dugnazaga.
timnyo jiktim bi samtan sendrine tele yara ne manparner delle jiktim bi samtan le ne manpar zid chikirjena so to na te lama la so de mugita mayo son ke ta samtam le ne manparner ne te samtan le ne manpar wa thamchit la ke te so to na lamin nam chit nyams len ji de karchin res 那么现今的修持大圆满或者修持正法者，大精进者是居住的。那么此等呢，就是说仍然无法超越这个出世间的禅定，无法。为什么呢？他们认为就是无始5年当中就认为这样就是修持就可以了，以此方式去修持它，无法超越出世间的禅定，出世间的禅定的。那么只是一种出世间的禅定，要超越这个禅定的话，必须就是要修上师瑜伽，对上师祈祷，以静心居住静心而做祈祷，才能超越的。 我也得，你大大，jiktim bi samtan samjle ne manparne, uchaga ta somana na timda mon risi。那么现今的就是说，无法超越出世间的禅定，在我们现今的弟子当中也有很多的。我也得，尊弟有那里呢，尊弟有那里，伢们一开一个那里的，有那里的伢们一那他们去，但jiktim ba个samtan samjle，让 sim journey samz marto jagas tela ne manpara resi。那么他们居不居住静静，居住静静的也在实修的，但是他们所实修的只是除世间的禅定，无法超越，只是一种除世间的这个时间的禅定，不是除世间时间的禅定的机制而已，无法超越的。我也得，这个当 hirab 真现在呀，打算tuba ngon de son timda hirab ke loti nombu hirab chen tamche ka ta chu drub se gonre atar ta ndorna shek yon retan tu sam gom tu shek yon retan te tamche tana tokse chi shokse kor senre semar nam tokse ke te drub jona timda shokse kor na marto ton ton pia niluk chebjim ba ton te tok tok yon maris。 同样的，有智慧者就是闻思潜心的，闻思潜心的居住智慧者，他们仍然在做闻思实修的，他们仍然被分别时差的这个企图所缚的，那么生意是他们是无法证悟的。哦呀，对，他东东比，他这个人人比上等，你人比上等个人呢，咱们 Maimper. The Kiribjana, Tosujon, Shokson, Nam Tokon, Jubajans, Maimper. Tam Dorna Tontam, Jilzimban, Simonil, Zubachimbukur, Tawat, Stokgona, Tam de Lamala, Sumat, Muki, Stona Tipat, Shatter, the Tondam Bistobitzel, Tondam Bikiton, and a day, Storon, Storn Racing. 也不是时间的禅定那么机制，也不是就是说分别时差的企图所缚，或者是时差一所缚。那么要证悟这个生意的，唯有对上师就是居住静心、坚定不移的诚心，以此途径才能证悟的。哦呀，对，对不起的罗钦比罗赞呐，jalmo tsav ront shubitsena. Tergen mapum gombo shishawar gambo lo jachin roba khandir gi ko ba zila gom taqlila cha gom ten skilla sute shin lamin lam chirnde tambi ka tak tchcho gomba ngonde gomba manur wa jilla chide li deten tatane sar jeba so yenri son 大一是北罗扎呢流放在 嘉荣察马荣地区期间，有一位年近80、老迈隆重的老人，名叫张家木胖公波。上师将禅袋系在他的身上，禅杖靠在他的腰间，对他传讲了上师瑜伽修法。结果他的相续众生起了直断本来清净的真正迷意，最后身体尚未尘埃而成佛的。我也得，他。 Ndeli lagbi zalim na tabarim bar gi chu jal dirja manite met ngonjo tagja tonder nguz lam tamchi ji gnan gam tartuk ba yenri son
所以所有九层次第的法门中，再找不到比这一上师瑜伽更为神圣的僧道了。虽然把它命名为家显，实际上是一切正行道的究竟要诀，就是它。这当多呢，拉米南这个这把那里那比，lam zamu zga thaba rambar ge chu tham chit don na te nyam chik de jal der jan na ta ni jion mari son。总之，比上师瑜伽更为殊胜的僧道，那么九层次第的法集聚在一起，都无法超越。也没你，这没得，当拉米南这个告诉没得，我这大家呢，懂得拉米南这的，我是lam tham chit jan na te。虽然对上师瑜伽命名为这个前行，实际上是一切正行道的究竟要诀，就是这个上师瑜伽。对，地当南巴他们只等到可能了，你们就特殊吧那，你们那人这样没掉容啊，也别你他把你爸爸今年就搞钱的人送。如果我们能够随时随地始终如一地将上师瑜伽作为修行的核心，即使没有任何其他的修行也可以的。所以诚心诚意、尽心尽力地修上师瑜伽，非常非常的关要。也对，但的拉米南觉得，特别人把这个去他们这家的叫那的拉米南觉得打不到那的，你那嘛的，拉米南觉得。لم رنوز تامشت جوانا نتير رنوز كونا نتنقى كم تارتك بات لامين نانجر ندريس لامين نانجر ند كونا نيامن سلينا نيامن جنتن جونا نيامن غزن جيون نبيرم زورم او توسم قومد كون جيغا ميتا دنتي ماو ناو نتي لامين نانجر ند كونا دي كونا كونا نتي所有九层次第的法门当中，再找不到比上师瑜伽更为殊胜的僧道了。你这种一切正行道的究竟要诀，也是这个上师瑜伽。那么，把上师瑜伽作为修行的核心，即使其他的任何修持没有也是可以的。比如说生起次第、圆满次第或闻思施修，其他的修行任何没有，唯一依赖于修持这个上师瑜伽，去修持这个上师瑜伽都能解脱的。因此，诚心诚意、尽心尽力的去修持上师瑜伽是非常非常的关键的。这个拉米南居人的了。Jimson, you pass the laminal gonnery Namato. Jimson means the young laminal dignity, the lone maris. 修持上师瑜伽要居住理由的上师瑜伽，而不居住理由的上师瑜伽，你也是无法解脱的。yeah, them daddy. The laminal the Jimson Chiu Gonnerzina Lama Dana Gond Zinadadi. Tombo Lama Talam Kiko. Lamam Sanyata Dambazga, Dingonary, Marto. Lamam Sanyata Martinazga, Laminam Zida the third, Sorata than the third, Chil Tabarambar, Gugan, Jarderjonate, Delayon Marishal, Muz Tamchilam, Nankum Tartubatin, Tamar. Lami Sanyata, the Tag, Lamam Sanyata Dambaz, Tin, Goganam. The Lama Latin because the Lami Quatanta, Lami Tujita, Lami Shinlepta, Lami Yundan, the love some gunner Marto, Lami Quatana Mihi, Lami Shinleva Mihi, Lami Yundana Mihi, Lami Tujia Mihi, Chichia Mihinara, Lami Namjer to Tongue than Tamaris. 那么上师瑜伽是要居住理由的，什么理由？刚才所宣办的。那么首先就要善于观察上师。那么观察上师，这个上师要居住法相的。不居住法相的话，那么居住法相的九层次第当中是超越最殊胜，也无法成为一切正行道的这个究竟要诀，也是无法成为的。因为不居住法相，那么这样祈祷上师，也就这个就是说要诀也无法成为的。那么这个居住法相的上师呢，必须要依念他的恩德、他的大悲、他的加持。
和他的功德。那么这样去再去念诵或者祈祷上师，那么既没有依念就是说恩德，也没有依念这个大悲，也没有依念加持和也没有依念功德，那么这样去念诵这个上师瑜伽也无法得到加持。对，这拉玛跟参业，这个拉玛跟用灯，拉玛跟突击，拉玛跟关灯，这个的拉玛怎么那达的？对我们参业的那边，他们能参业嘛？认识上师的法相，认识上师的恩德，认识上师的加持，认识上师的大悲，认识上师的功德，以此方式再去修持上师瑜伽。那么这个上师瑜伽是具足形象的。然后也对。马多他们呢，让你给这的拉玛因些的这那个突击的神了，这个很重要的嘛，是。除此之外，你眼见到的都是说是我的上师而去修持的话，那么大悲和加持是无法得到的。对，这个去南吧，他这个家他们现在那这个像我拉玛的，你们的电脑。他这个拉玛的了，特殊一级的开始有人马多，特殊马特吧，他们的公可能就那么要可是。因此，汉族弟子在医治藏地的上师知识，三家观察上师在医治是非常关要的。但是有些人没有三家，而就是最后就是迷乱颠倒的也很多的。对的，都那牙签啊，那就娘让我给这样子。生活子原来他根本嘛原来是的，生活子伢让个这样子原来，啥子关系自己面的，他们这样子伢的是，这个去里人呢自己面的，这个生活原来的，那个生活原来的，人呢个生活原来的，去个生活原来的，自己面的是这样子，但是这个。开始个那去个那的，这个开始在没不得他的，哪呢罗马个，真了的，的，拉马人不是个东西，他说，家母你什么是吃的的，呀，这个家母吃个马儿上市是开的，亚人就是马儿就是亚人在的马儿在的。sama good tan timak semo se de ndacha jamo cha nyeje ne chizgun gon korin jawaku tan ti lama is saman chimparona de karan korche good ndu jichande ne timda yakse 那么以前有个新农的出家众，那么是一个乞丐般的母女娘，那么就是疯疯癫癫的，那么财务也是乞丐，那么就是人也是乞丐，文化也是乞丐，那么就是出世间的法也是乞丐，就这样一种。那么以前待在雅清，那么就是后来就离开了。那么前年就是喇嘛仁波切的这个主述法会期间，就来到雅清以后，几个汉地的女众就是辅佐上师就一直跟走。那么很多人见到以后就笑，哦，真的是太奇妙了。那么是说，真是这些女众，就是汉族女众是真是悲悯，怎么这么颠倒呢？就是大众的无足嘴都在笑他们。对不对？这样的嘛，你样的嘛生活着，人那样的嘛生活着，去样的嘛生活着，自己样的嘛，自己样的嘛生活着，自己样的嘛。但大家拉玛是个，弟东北是真的公开亚团的。man cho che ya che na tombo siru kon nyonyo da yin ta jayi si so de jamo si ni che de ya ren de te styor kai na so so nyin tsiga te na si tiga ha ti tsara na ge shagra na wark taran zi ta so mar shan shi si kai de shagra wark taran zi de styor kai go hau duga yin na ta che go ni sam de si kun go yo si kun go kor timar du mon jo na de tim da yo ta tan da se这个生了这个中国就哎呦的这个有那嘛的这个。那么这个人呢，就是说财务也是乞丐，人也是乞丐，那么就是文化也是乞丐，那么法也是乞丐，那么人才也是乞丐，很差的。那么这样一种，那么最后就是说来到雅清以前在雅清是穿黄色的衣服很少的。那么那一年来到雅清以后，穿着黄色的衣服，那么几个汉族的这个在家居士就辅佐到上师。那么有一回就在草坝子上，坐在草坝上之时，他们就越过那个栏，就是铁栏。
难，那么就是他们就扶着这个，当时想怎么办呢？真是很悲悯啊。那么他在欺骗，那么那些在家中就受骗，那么这样的话真是悲悯，该怎么办呢？就是这种状况。我也对，卡子当你们这个讲啊，这个人，那那我也听个节目是，这个拍了第一个样子，空个阿先是那些Jaina 对么，Jablan 就问的是，Jaina Jablan 生的这个节目的这个哪个的是，这个节目的这个哪个的好的，unya Jablan 就。这个这个蛮多是乱的人呢，我你家兰就是这是，这个可这个用的这个么个马上，这马上的特色还是说来的，可看不起，这个蛮有那人种没，大了没得顿顿的个，都蛮多这么可合算呢，都讲过嘛有什么个么多人。是的，就么我是你的可蛮多人的，他们的自己没，他们的那的。당한 전에 아정 그들인들이 다 아정 가만히 있다는 그 대고 마연아 전에 말이니 제대로 된 응어진데 팀데 나서 이것이 팀데 고역는 요는데서 那么十几天以前也是这个雅琴的女众是德格的，那么病了以后，他一个舅舅是做汉人的上司的，那么他就要求这个女众去汉地，那么就是跟他一起做汉人的上司，那么这样去做了以后就有钱，他就可以医病。那么当时就说他这个女众就称，那么自己不居住任何功德，那么到汉地去就是欺骗汉族徒众，那么这个是哪怕是死亡没有钱的话都不去，因此这个他的舅舅就很生气，就不跟他说话，以后最后就医药费也没有出以后，就是前几天就10点年前来夜见我，只是说让我去了以后就是自己不居住功德，那么不居住功德根本不像欺骗汉族徒众，哪怕是死亡没有医疗费的话，那么都不去汉地的，那么这样就是苦主在承包的。听的，那这야티 트칸조사 카르콘레나요 데데 니트릭 데가 카르마나타 카치 코르몬다 젠 팀다이드 데가 타르쳔도 시군가 드르키나 인 두모손다 데가 타치 코 야즈 고르 코 라마지 데데타 마연 즈타고 코 리아밋 아젠 캄버메가 치 코스 코스나 세데 든드 뭐 대신 타르쳔도 시선 지금 멤버 시ten 지잔다 제가르세 카스케니 야르 든드 톤다 팀다르세 那天呢，一见我10天前，一见我知识就是病重。那么病重就是哪怕就是死亡的话，就是这哪怕没有医疗费的话，去汉地欺骗汉族是远远做不到的。就这样在哭着说。那么当时就要求伽马拉扎，就是用就补助以后去这个康定去医治。那么就是脖子病。那么现今已经回来了，有所好转。팀다르会呢。特征吧，但这个特殊一家个一个人是这样，因的什么了，大把买几把买钱买的呢，他特殊一个人是个呢，他这个这个拉嘛这个电子产品呢，也门被这个没有那个是个这个拉嘛电呢，中南欧洲，也门被没有那个是个这拉嘛电呢，中南欧洲，他这也这产品呢，他这히리르니 요는 라마스를 때나 존나 우적 다티 저지나 투 섬을 곰죽 냠는 그 지금 곰죽 요는 요는지나 다티면서 라마스나 우적 디 저지나 다 냠도 똑과 요는 집이 라미 신럽다 단스 라마테 때나 다 안기똥 다들이나 말도 제민 저즈민 어팀토 히리르니민 냠똑과민 투섬 건도 연던 거민 그 라타와스 그 셴오스 자와스 그 라마이나 다치 지가 신럽은 종지 지가 아요다스 那么这样讲解，并非说对所有人被居住性质不应该恭敬，不是这样的。那么作为一致之识，那么最差的话，那么至少这个上司居住财务也好一些吧。那么或者说这个上司居住文化也好一些吧，或者说这个上司就是说文思实修过也稍稍好一些吧。那么最好的是什么呢？这个上司有传承，亲近的传承，而且是相续有这个验证的。那么这个是最为殊胜的。不然的话，财也没有，人才也没有，文化也没有。那么这样的话有何意义呢？一点意义都没有。这个
特殊的一个那么多呀，那么真的，感觉我认识的这个你这群体的这个用的那些面的可那么因，这个那个这个那么个参与这个啊，参与些些。因此，这个三家观察上是非常关要的，不然的话，就是说什么也没有，人也是乞丐，或者是财务也是乞丐，那么就是文化也是乞丐，那么这样去医治的话，那么根本没有必要。我也对，这个什么个拉玛拉特色个，拉玛个什么拉特色一个呢？这是。那么同样的，上司也要三家观察弟子的，那么弟子也要三家观察上司的。对。考试给你嘛人，但你嘛这你很现实，他们这个他做了那个也他那给你这个呢，我个后什么是这个也他那团结，也他那团结了这个呢，这个可那他也真的去占了去人都年，这个都年去几十真主起。去抽进来，怪不得是的，那是团结两个时候。那么前段时间就是大概是10天、20天，20天左右，就是有几个藏地的出家在家的这个男众，那么男众以后就要在这里祈请就大悲摄受，那么你所持的任何教养一教奉行，像待在这里就是听闻法。对，也是这个你他特殊一个呢的时候，呀，但那吃的那多。去个给你呢，都这对。这个都是我这个拉住那把但这个你个人嘛，他那上的他说了，这个看娃子奶奶都有的。这个第大把的那了大把tempo yachin chugal la tapa tambo me jihako yachin chugar ko la trions zobala tapa tambo me jihako taga yachin chugar ko chosrions zobala tapa me jingi hako taga ngala tapa me jingi hako tena tapa me ne zaga ngacha chugun dirwa jakudan tondar me ne ta tapa ngoma khag tapa inda tong tapa inda tange takshit ye gosam ate ngacha mu anik koran jodi tazange takshit yin resi。那么当时就说我仍然要观察他的，那么当时就同意可以留在这里。留在这里以后，我也知道他们对这个雅齐寺的神众没有信心，那么或者说对上这个雅齐寺的堪布活佛没有信心，或者对我没有信心，我是知道。但是是口中的信心还是真实的信心，我是要观察。观察以后，那么那一天跟堪布活佛去绕圣山之事，我就在做观察。对。那说的等于吃的人，你想当个大白人的，看个大白人的，吃个大白人，你等那说，哦，空城读啥的了，你伢看人是的呢，你伢看人呢，你其实从这啥人那边，其实给我这啥嘛的，其实给我这那样的人那嘛，从这那样的嘛的呢，从真的。你双子呢？我也是的，第那个大半面那个你第新年把个说的不讲的，双子的跟大半面那是不讲的。但第那个你是的，你过嘛什么双子呢？过嘛什么双子的跟大容你大容困的开始，大容你大容困的开始。तारों तो क्या ते न्याके मारे चिगा मारे अल्लाह सासे मारे चिग मारे तन मन्ना क्यों आता दंबा चिरके यारम भी को थार कर मारन दुख दे दंदना गेवाज ड्रम नहीं गेवाज जब क्या चिग तापा तंबूत तिमजर तापा मतन खासम के चिचप जीती के निन वो को मालिनो लेता मापचिन चितान को लामा को तक़वा ही नहीं रहने को जो नहीं से देते वजह नहीं रहते那么当时就是说观察，那么他们说的信息是口中的信心还是心中的信心？那么当时去了以后，他们住的房间，那么住的房间，我就当时就这样说的。那么说你们住的这个房间是旅馆，那么你们不是到这里来修善法的，是来做生意的，明天就离开。那么这样说了以后，两个人就第二天就离开了。那么有一个人就3次让他离开以后，就仍然没有离开。那么就说不能住在这个房间里，哪怕是待在这个皇帝里，他都要留在这里修法。
法，那么就是这样哭泣就是七情，那么就是这样的。那么不居住信心的，当时说你没有做的，让他做了，就是这样说的话，说这个上司又在观察我，没有做还在做了，他就第二天就离开了。那么居住信心的，他仍然就是待在这里。对的。고르막스망에 니디나 그 손지디께네 다른 컨디까지세 다른 컨디까지 대전 탐치데 쿠이나 마도 전 탐치 라마 인세나 다 다바미니스케나 라미코 딱바이타 코 말리노 리타세데 롤나 버죠 때 럼마 산이다 머다나 티미들 단 나올고가 고르막스 카르생가도 녜시 손진들 나디 쳤어 디 제바토 그 야르선데 테스 누구마척 손진들 그 쳤어 직직다가 누구마척 손진들 내가 시도를 누구마척 손진들 고르막스마진 스마 지디코는데 다른 코 취준 줍까지 세데 심즈 고르막스마 손세 취근드나 했지나 다른 다발록지면이 다바 지치만 다발록지면이 왔다 덴고스트긴 왔다 초롬만 노등고 말이 다 초드다 초코지 사르게티 좀마이데 지스 존데스 那么3次让他离开以后仍然不离开，那么一切过患都是自己的，而不是上司的过患。那么这样就称作是居法相的这个弟子的。而其他的就是说让他离开之时那么就是这个上司在观察我，很生气的就离开了。因此这个让他离开，昨天早晨8点钟让他离开，11点钟又让他离开，下午又让他离开。那么离开之时仍然就是根本就是让他待在这里修法，而且不哭泣就是七情。那么这样的话是居住法相的上司，就是居住的弟子，因此之故就是让他待在这里修法。也对，他dimz个讲这个那个出身呢，他一起出的，什么样的吧的，大把人，他出身呢潘多人的，是啊，出身呢潘多，王身呢潘多，出身呢潘多人的，他们看个大把人的这个王身呢出身呢的。看呀，我这个干嘛的？我看去跟的，往跟的，这跟的，是干嘛的？那么都乱码的是。那么这样的弟子呢，他居住圣洁心，圣洁心以后，我就是传授这个讲法，或者说持于观点，持于这个陈述口诀法，那么这样会居易的。而口中说好话，而心中不居住这个圣洁心的话，那么这种弟子就是道法者，那么就是再怎么观点或者再怎么传述窍诀，也无法让他居易的。我也对的。回呢，俺这是那什么的，nota danda merdan，去的现在盘的托的没托个，特殊梦一个，他看了看的个，他特殊梦一，这啦什么的技术说呢，nota danga merdan，什么当个去吧这里当看咱们这个去吧的，这个觉得这个人俺什么的，吃那这个罗马的，没吃那这个罗马的。那么摄受这些弟子，这是居气还是不居气？不居气，或者是对他讲法居易和不居易，那么以种种的三教方便法都在观察的。那么观察以后这个弟子，那么真正的能居易还是不居易，或者苦乐现劣好坏，任何先贤知识都能承担的，仍然在观察的。dimz个罗马子过个那个，对罗马子dimz赢呢，这个确实现在盘子多的人，他们罗马子买呢，去跟这个罗马了，确实现在盘子多的嘛的。应该是这样的弟子，如果是这样的弟子讲法的话，能居易的；而这不是这种弟子，那么这种弟子不是这种弟子的话，那么是道法者，对此的话，再怎么讲法都无法居易的。这所有的。lamni lomma zing du jide chim zin zina ngara isa ke ti ngacha go kin tip se se ne ti ngara isa ke ti gdan de xig de la lomma der go zin ngara isa ke ti xig de gdan te tugna ngara no ti kon xig chandi to jagna xig chandi jagna ti xig de xig jo na ma yang ngara ke tari xig chakwa to jagna 작은 작화도 저거나 군작지 오는 말이. 그 도와 총총 그 동치라는데 그 도와 총총 그 돈나 립톤 말. 도와 지우 그 돈을 있다는 그 도와 지우 그 돈나 립지 오는 말. 그거는 그 건트라스 그는데 차정 지금 제대로 두고 그
刚吃着呢，热他们这个打地罗马这个打地面是过从有的我买过的意思。那么藏地是以这样一种比喻的方式比喻的打铁的铁匠，那么打铁的这个打铁的这个机，那么有个这个应该是什么？灯，打铁的这个下面就有个机吧，也就是铁的，叫什么？应该叫。Garak, dah sanggar sakdan. Sanggar sakdan, dah garai sakdan je tu dulu, tua dong sakdan. 铁垫应该是铁砧，那么铁砧之上，那么热铁放在上面，它也无所谓的；冷的铁放在上面也是无所谓的。大的锤子去吹也是无所谓的，小的锤子去吹它也是无所谓的，它都是如般能承受的。因此，这个作为弟子的话，那么也应该如般而承受，有这样一种比喻。那么，作为一个局气的弟子，应该是这样的，能承担一切的。哦呀，对。Timsga that children a chinity, Mumain. Lamit took monk near the Muma, the Timsga shagun racing. 因此之故，那么这样的弟子把上师的心理的这个窍诀，应该就传给这种弟子的。哦呀，对。这个Lama了因呐 ，Lama 什么了？看怎么买，吃怎么买呢？Lami niente as lumar marnes kona. Lami niente as lumar jonas. That tim lamas got tingle. Tim lamas got tingle. Lama the tim laman sanita than tim's in the risk. 那么上师居住法相的意思不是口中，是心中的。那么弟子如同自己的心脏般的。那么扶持也是如同自己的心脏般去扶持的。那么不是口中的。那么上师居住法相应该依着这样的方式的。哦，对。俺就以前的那也只能看不读节些，就是看不打上有的，看不读节，那么人不去个，干嘛只也只去个那个上节的，干嘛真难被上节的，对面的这些，这个看不读节去吃现在，那么人不去跟他那去吃现在的，那么人不去但呢打了回那么，看不读节这什么的开人口，看么着，这个。Kurma mo dan kambon rujjer kurma chen nyehelang lamaram buche kamdana yon tikasina sonde yon lamaram buche njog da harilaju question na de marahad yon sonde yon question na marahad yon sonde yon taga varti lamaram buche jing matsa shanka zirg meida de kurma mo yon kamdana son tikasina son dat di lamaram buche zirg tanne meide yon mara yon yon tsara yon jima son yon de lamaram buche yara kambon rujjer ke 지금 또야라 지금 추들루 드ftang 투니지 다른 잡시 리근 요 늦거는 야라 투니지 또 지금 제시 론스 지금 민나 때문에 창청아야 주도 야라 투니 또 야라야라야이데 또 라마람 부치게 지스 존다든 단나테 다선 som마 투틱 som마 치우 손다는 데서 那么同样的，以前堪布儒家也是喇嘛仁波切最少都是让他离开雅琴10次的。那么堪布儒家在文法或求教学知识，那么很多次的合词也是最后就是有些时候去知识，喇嘛仁波切就根本看都不看他一眼，就这样，最后就是以种种的修辞的方式，自己的身于一去阐释，让上师欢喜，或者说以这个就是自己的财物，当时财物也不是很多，也上师欢喜。那么这样就是说以欢喜的方式让上次就是喇嘛仁波切大悲摄受以后，以此方式最后就成为喇嘛仁波切的心智的。对，这个喇嘛仁波切跟堪布儒家过嘛这个去跟他那满足送去的。堪布儒家团体喇嘛仁波切香港莫是卡加罗梅过嘛蒙在的，那他们去到那的，萨瓦的其实说的是呢，萨瓦的喇嘛个看了没呢？过呢，喇嘛个吃送挂的没着。这个讲给人的是，
那么就是喇嘛仁波切让堪布周嘉吉最少就离开上师。那么在求窍诀真实，就是不说话，这根本不看一眼的。那么根本取决于什么？就是说没有依教奉行所致的。对。这个是呢，什么个喇嘛了电路麻痹的，这喇嘛了电路麻痹的，这喇嘛仁波切关键呢，就电路麻痹的，麻痹呢，这jirchu没得的，个呢，来么说吉他的，这jirchu没才的跟，这喇嘛仁波切都啊马上听着这些。那么依止方式不知道啊，依止方式不知道，就是说喇嘛仁波讲解以后没有改变，没有改变以后，喇嘛仁波切就没有。就是不愿意了。对，他们讲的那双有白带的，个呢，中地间他们真几点比上等来难蛮拍，黑不真他们真读书就说是苦性的，第读书就说是看不住这东北讲，看不出这个干个上的会下吃年，是他那种干了上的会下吃年，会下黑年的，这个。Herbchen enerjin herbchen enerin kira enerit tanante toxuk shoks kurson de lami mangtala nandan te nyamsle mahi sarti tagu question yide te yara kambunju jerke seneritan tamchiton nam toxuk gomba nyamle men zga toxuk tagda lama la muki sondi men tagda ga toxuk yara tombi te lama yen mare nam toxuk yen mare na 더 마선 살때근데 question 니 치즈거리잖아 question 나오지데 라마람 부치게 question 나오지데 총알아 맞다게 총알아 짐맵정게 짐맵정게 뜻이오는 말 니 치즈거리잖아 추 냠는 더 똑츠지레스 더 똑츠드 따르다른 그 돈담도 가닐도 드시리네 너 임만한 게 제데 똑츠 임만한 게 제데 건 죽저가 똑츠드 소치와이那么刚才讲解到，就是进经者就是无法超越时间禅定的，有智慧者被分别的时差所企图所缚的。因此，这个呢，堪布周嘉以前在这个堪布丘窍的这个佛学院，也就是闻思过；最后的法王如意宝的这个寺庙也去闻思过，佛学院去闻思过；最后来到雅金以后，遗址喇嘛仁波切去修持窍诀知识，仍然是以这个时差分别所缚，而就是说正报。那么正报以后，就是说以时差所缚，或者说以这个没有。居住静心和祈祷上师，因此这个只是被时差所缚，而并非说喇嘛仁波切对我没有信心和没有财务供养，不是这样的。因为这个时差就是说你实修的这个实相会遮住的，因此这个一次是其度经常合此的原因也在此处的。我也对，这个他们现在的呢，大生个纳罗瓦生的这这个班子的，这单呢。독수 저와도 허르다데 더 딜로와 침 딴나 마고다데 다나 딜로와 그 투투비처럼 자다데 람득은 거치시 잡다데 저 침시작다나 먹고 람득은 거치시 잡데 나로와 뜻선즈는 나로와 뜻 야라 세온티kin 데블라마도 투유공바 위르메든 지다 어미어스 뜸다데세同样的，刚才讲解到拿罗巴也是这个班智大，但是被时差所缚以后，德罗巴再怎么开始，他都无法就是说了达。因此，这个德罗巴就升起的方式，由这个鞋底猛烈击他的头以后，他就昏厥苏醒以后，最后才达到上师与自心相融无边。뜸다데 그거는 뜸다데 나이나 지나바 제릭 롬마나나 준디전 삼탐바가 팀에 저니스 게타데 코르단나 타몬 상거네 맞은 상거네 그 히르브잖아 똑수제 팀다 회차 공료 팀료 차가 회차가 원다 팀 똑수가 원다 코른전 맞은 말이지된 상거네 돈서 공카실라 제나 반다나 롬마 좀 신이제 아도 특각실라 고막섬 저가즈 마르잡차트세 那么同样的，我呢对在座的弟子，比如说据基金者，就是说时间的禅定，而机制当中无法超越的，也在呵斥的。同样的，居住智慧者以前做过闻思的，被时差所缚的，也在呵斥的。比如说昨天，那么有几个女众让他已经3次，就是说返回修这个窍诀，也是在这样的。对，这个。 这个过马什么是马上那单，
다 지금 저 야라 용티기는 맞아 대니 야라 지용티기는 카치로 했건 말 손 다른 손 곰 다른 곰 말 손도 손 제 다치 곰리처럼 카르성 저기는 뜻서 하세요 테마를 잡고요 그래서 那么一个教具已经让他修了3、4次，来之时就是哦，出去不是这样的。那么当其经说修持的方式讲解一下修持的方式讲解什么？之前教解班的离开就这样在做。说的上是的，这他们的干的呢，人们呢，尊地讲人那里尊地一个呢，公家个呢，人家呢，上等个小事难门para定我的个人就会。 يمنا خيرب جن تامچد تقوا نام تقوا د خورد د ت نه مامبر تمزك تي كغد درشتلان تامنا بنا صد يك رس 此等在不在修持，在修持是不是精进者？是精进者，但是他仍然是禅定，时间的禅定无法超越，因此是这样的。那么他们是不是居住智慧者？是居住智慧的，但仍然是时差所缚。那么因此，这个超越此等障碍已过，我仍然是以这种方法在前途的。对有的，这个呢，这个做能够做的，他忙做把钱不弄起年这个。 di Japan da na kerizina ta lami namjulla sundipta muki ta khona laftine ta zubachim bugur tawata togjit ta na sundipta muki khona laftine atak thachjor gombata handrup toger ko na te lamte drug da ta li drtenta janin poachim bur kundum sich so na so ta laminan jid khona injit ta so ta wart watrum bu sich so ta yina injit tsama ka gogo ne rese 主要就是说这个窍诀的大圆满或者龙清心地的这个法，那么唯有对上师居住静心而祈祷才能证悟的，要圆满本经。 直端本经或人云顿操要圆满此道，也是唯有对上师居住静心和居住信心和这个虔诚的祈祷才能圆满的。同样的，你要成就唯成僧或者红光僧的话，唯有依赖于这个上师的居住信心、居住静心和祈祷才能圆满的。我的，他拉米南吉达拉马老孙的目的。 Karo这个哈呀，这拉满几个人，加深去，达到这的冷的呢，这种没马的事。因此，这个祈祷只是说，哦，这个上师是殊胜的，就是说非常殊胜的。那么这种属于是迷信。这个呢，这人呢，不具体的。拉马了，今次有那个大白个人，他让几个人在那个乱马的事。 对上师必须要居住你有的居住静心的，而不居住你有的光说殊胜，那么这个是不允许的。哦呀，这个呢，或者那我这个的kullo是过开始的，等kullo是过，当kullo过的kullo过难经的人给我用的，这种kullo过难经的人给我用的，这的这查克早早有的等kullo过难给我用的，经的人这的当kullo过。 ते जमसन का में रान जिग्नरी जें कोल्लो कोर करने जिग्नरा जमसन का में जिग्नरी जें कोल्लो करने के ते जमसन से जगह कोल्लो करने को ना ते तापास ये ना मारे से 那么，比如说这个转经轮啊，很多人转经轮就是很殊胜的，有善根的，因此这个很多人就静静在转。那么这个不能算是说是居住你有的信心了。को ना कोल्लोन जिग्जे चिकेरे या रे ना कोल्लोन जिग्जे 콜론 직지가 콜로 내나 콜로네나 엄마르네 뱀메 호세 이김 드트고 또는데 다선거는 샤리르지 거선 투고 연담 틀리 이게 그 넘버 샤르 근데 이게 드트고 또는데 마덕 박은 코르와 있나 코르는 찬년 디나 찬연 이김 드트 딱바거는데 냥린 데바세 고느라 연단다 이김 드트그나는 손나 그거 지금 마덕반 코르와 tipsik거는 사치메 론종아르냐 나온토난다나 연나 딱바게 이히르냐다 그르냐 마님 드트그나나 연나 그거 마덕바게 다선거 왕보르냐 히바르냐 일
nga tertawina manim jituna son ni tan jordione ko na te ta takpa ke te ko nga yi nga ko na te asiko ta sang ke yab nga yim nga sama ta na te son don manim jituk de timzi yin re nasik 那么转经呢？为什么殊胜？殊胜的理由是什么？就是转经论当中有六字大明咒，六字是观世音的身于一事业、功德事业的这个相，就呈现为这个六字大明咒，就是六个字。那么这个字当中就居住这个不清净的轮回和这个清净的涅槃，那么就是居住在这个六字大明咒当中的。同样的，不净的地水火风空，那么无大也就是居住在这个六字大明中；清净的这个四身也居住在这个当中的。同样的，不清净的就是五蕴或者五种烦恼，也居住在这个，包括在这个六字大明中。清净的无生、无方佛、无方佛佛佛母，那么都居住在这个六字大明当中的。因此，这个它为什么殊胜的理由应该是这样的。我的，这现在自己manien tutu现在自己各种都用的成立个number一个个是看的，但是manien tutu现在自己的Jarwa tamchi jona tuk nyeji chimbu garang zikharno shenri ziri kona Jarwa tamchi tana chonsata nyerji nyeji minna Jarwa tamchi tana tanni sarji sa gzion mara ti nyeji garang zikda Jarwa tamchi sarji sa gzita tasa nyeji garang zikda shenri zikra zikharno ta ige oman pe me honshe Demand Dumbuter, Kona. Tanta Cornata, Pantoyon, Jimson Shanatimda Amris. 那么六字大明咒就是说，观世音的身于一功德事业，就是说这个相就呈现六种文字的。那么只有六种文字的，那么就是观世音就是一切诸佛生于什么？就是大悲心的，大悲心的相就呈现的就是说观世音。那么一切诸佛生于大悲心，大悲心的相就是观世音，观世音的相就是显现的就是六字大明咒。因此，这个为什么这个转经呢殊胜的原因就在此处。哦，对，等kullo inna kullo siru korna asuk ndere ko karu korna jibilendru kullo omaru korna jibilendru ngumbu kona tagbilendru o tin atsukona kulor natsukchan korna chok jeva jiba won tagpon chok个liv jo dan kullo de njibin jo ne rese 同样的，比如说白色是极尽的，对连着呢jiba da jiba 西真是黄，是kullo karu kan dokazan korna ji lendr zikr gubayon 如果转的这个经呢是白色的，就是能成就这哦个细叶。哦，对，这个siru korna wang lendr zikr gubayon ndi jibi lendr zikr gubayon 黄色的转黄色的这个经能的话，能成就这个真叶。哦，对，这个kullo homaru korna wang lendr zikr gubayon 那么转红色的这个经能的话，能成就这个槐叶。哦，这个kullo junk korna tabu lendr zikr ne gubayon 绿色的话就是能成就这个竹叶。哦呀，当kullo ndok nasuk chan korna nasuk lendr zikr ne gubayon 杂色的这个经能去转绕的话，那么就是说西增槐竹的这个杂叶都能成就。哦呀，这 Jameson 有的呀，这个那听的 Jameson 有的，kullo 是 korna， 这个但那个为那但的才有那么多，你 kullo kordi 在那这个查控的听的，这那查控但个说ทุกข์ที่นักสมบูรณ์ kullo 在那，假如这个ten song ten tuje ten sambo da na te sa da ji tim da yin de se 比如说在转经这个转经轮的这个中间就算上这个叉相的话，那么这样的话就是说这个转经轮就是身这个佛的身于一三所一都居住了。哦 tim da yin tar na den ta te tim da hisona o tan kollo korn te jemsan ya ka ta te a tan kollo korn jignare ya ta rena te higna te na te jimsan yoka
마르토랑 콜로 코르고네는 콜론 징네리 진짠스가 판독지가 말이지. 那么这样认识以后再转这个转经轮的话，就殊胜吧，非常殊胜了。不然的话，什么也不认识，说这个转经轮转的话很殊胜的话，那么就不居住任何理由了。哦，也对。카르츠키니 응찬디 태완 책에 뜻선가 콜로 코르다디키네 태완라린 콜로 코르디키네 지금 런그 셈 남톡탐치때 지금 위에서 신조 탐네 뭐마 팀이지 다 팀이네 점세요나 팀 더 많이 난 콜로 코르다디킨 콜로 마코르다는 콜로 코르다네 콜로 코르다는 그 셈데 차라또 셈남 통치로한테 먹어지 던데 야크지 제원네 다 팀다 점세 야크는 콜로 코르는 파용 팀다 되지 比如说之前的话，有些藏族的这个出家男众就在晨报，那么转经轮知识，很多分别念就自然都能清净的。那么就是转经轮转知识，那么就是说这个分别念不被外境迷惑，而且能一直正正念色受，真正居住认识居住理由的这个转经轮去转的话，能居住此功德的。哦，对么着的，콜로 코르는 그 파요 요늘에 세고는 말이야. 파요 요도들은 그 셈 같은 거 초로와 세고는 뇽탑 거가 팀뇽한테 점수 요는 그 파요 됐어. 那么这个转经轮的功德不需要讲解，而转经轮的攻解自己的心就能感受。居住理由应该是这样的。哦，对。会等人的这个他。야다 라마 지금 콜로 지그네리 지는다 그 야다 라마 지가 있는데 라미 연단 메히나 라미 산예 메히나 라미 꽈트 메히나 라미 특집신 지치가 메히나 라야다 라마 지그네리 특집 맞춰 뜻딱 라미 남자 동그 딱 코센진데 땀치가 곤 말든 되게 맞아 점세 메네리세 同样的就是说，哦，这个不居住任何理由的转经轮殊胜，那么这个跟这个相似的，那么同样的上师瑜伽上师，那么功德也不认识，上师的法相也不认识，恩德也不认识，大悲加持也不认识。哦，光说这个上师很殊胜的上师瑜伽居住上师，那么这样去修持上师瑜伽，不居住任何理由的。对呢，今生刚面呢，这个拉曼吉那里让拉曼吉那里现在这个的乱嘛的，他拉玛个参业去。 라마 그 연단기 라마 그 과정기 라마 그 특집신 라마 그 특집신 라브랑 그 질라 뇽아도 초로와요다 되게 라마 그 소도 좀 다티 때점부터 뭐마 때 추탐직 거는데 냥그 뭐마 라미난지 된돌는데 팀즈레스 因此，如果光说就是不居住理由就是上师殊胜，那么这种是不一理的。因此，这个要认识上师的恩德，认识上师的法相，认识上师的功德，认识上师的大悲，认识上师的加持。那么加持融入自己的相续，有觉受感受。那么这样去修持的话，那么才是真正的一切法之精髓了，上师瑜伽了。 对，当我嘛的，当拉玛个参业，拉玛个用灯，拉玛个生立，拉玛个观正，这么他的他对那我嘛，你真的，拉玛个参业去，拉玛个用灯去，拉玛个突击去，拉玛个生立去，拉玛个观正去，同那，当拉玛个。 生个立法咱子一了这样的他说，他听我嘛就nam tok jattu jattan ran yar jimi de son de te ton dam ne lig de on ngon te jertab jata ta rang nyoa chorwa yonri ne ta te na te lam song lepa shen ta kwaten samji ma chepa lam song lepa shen ta na chuji pompo jattu jattan ton sama tina de te res 那么认识上师的恩德，认识上师的功德，认识上师的法相，认识上师的大悲，认识上师的加持。那么这样一种状态当中，哪怕是一念当下一念上师咳嗽的声音，8万4千的这个分别念，自然能清净的。有这样一种觉受感受，自己有感受的话，那么这个就称之为是当下能清净8万4千，8万4千的法的精髓精华都能居住了。对呢。 추지 pompo jattu zirton nyam silong dotan chur nam tok chur matab ti 추지 pompo jattu zirton chede ria ta lami lepa zga zan zga yi yela tayon tikin rang tarti nam tok jattu zirton ran yel jimitem fe mago jer margo ni ran yel jimite sonti ta ti tin dandare ni 추지 pompo jattu zirton ton dandare nas
那么，哪怕是你去修持这个84000的法门，无法你调伏你的这个分别念的话，84000的法门修持有何意义呢？但是你居住你有的，哪怕是当下一念上师咳嗽的声音知识，那么这是84000的精华，那么就是能调伏你的，无需要转变，无需要改变这个分别念自尽的话，那么就是已经居住了84000的精髓了。哦耶，对不对？这拉玛的做的因子的对不对呢？这恰给对不对？他去金村社工的直接恰给这个人工的认识。因此，这个上师的重要性就是这样的。此等理由，希望大众铭记于心。哦耶，对不对？这是我们那样拉米南就是做起的这的恰个就是讲的山上龙江的这上龙江的。在什么？这三个原因的，这种的金子面的这个让龙干那就那这三个原因的，拉米南就做起的这的什么样这三，啊要做起的嘛这的样什么大概就对不对？一样嘛，金子原因这个嘛那虚构个是。因此，这个就是说，上师瑜伽很殊胜的，如同草被风吹般的，完全就是往这个，就是比如说草油吹的话，朝油去倾斜。那么不居住理由的不应该这样的哦。上师瑜伽有不殊胜，有不居住理由的，有康是往左边倾斜，不应该这样的，应该修持居住理由的去修持上师瑜伽。这是。sarja nyema kwa jit gilu do jit mo son tiram taras josa sik kang tang jodam laminan so sik tang mar to tam josa kha siga yo tan maris 那么沙迦或者是黄教、红教，可能噶举派的，或者说经须窍诀的一切精髓，最后都是所概括的这个上师瑜伽，除上师瑜伽之外是没有的。然后这个sarja nyema kwa jit gilu tam chilla ngancho 키바다 트바 모요네르데 키바다 트바 모 요츠탐치데 타나쿠 셈거니르데 라마라틴데 코스톡타 손즈 마르토 라마마틴 코 셈거니르 톡타 손즈 사르테니마 과지길 키트 탐치데라네 요튼 마레시 黄教、红教、华教，那么此等教派当中有很多智者、很多成就者。那么此等成就者所选最后的这究竟实相，都是以遗指上师而去是证悟的，而没有依止上师、祈祷上师证悟的一个也没有的。哦呀，听得见的是，他听得那样。sonam de tamchir zba ni de tomne ni be janam pamchi je ga nan che valve chuba chibin sole do a dolvare go Marne